想要自己拆装空调，只要学会这个标准拆装步骤就很简单了。首先打开空调，把遥控器调到制冷模式最低温度，然后把外机上面这2个阀门的铜帽给它拧下来。等到外机正常工作了以后，再用5个大的内6角扳手，先把这个细管的阀门给它顺时针彻底关紧。等到20秒钟以后，我们要记住啊，这个时间不要太短，也不要太长。太短了容易导致收服收不干净，太长了容易导致压缩机损坏。然后同样用这个内6角扳手，再把这个粗管的阀门给它顺时针彻底关紧。马上把空调电源断开，就可以把这2根铜管都拧下来了，就不会再有制冷剂跑出来了。接着把上面的连接线全部都拆下来，这时候内机和外机就彻底分开了，就可以把内外机都给它从墙上拆下来了。等内外机固定好以后，先把这根细管和外机连接起来，把螺丝彻底拧紧，再用内6角扳手逆时针把阀门打开半圈。等这个出管里面有气体排出来以后，再把它和外机连接起来，把螺丝彻底拧紧，然后把这2个阀门都给它逆时针全部彻底打开，直到拧不动为止。再把这2个阀门上面的铜帽都给它拧上去，彻底拧紧。最后先把这根花色线和空调外壳连接起来，其他的线对照颜色都给它接好。到这里整个空调拆装流程就完成了，不用加氟，不用增加额外费用，效果还和以前一样。下面就可以通电正常使用了。好的，各种空调电器维修技巧都在下方零基础课程里面，都是结合实物实操讲解，更加系统详细、通俗易懂、简单实用。